上宁仙子矿物，愿一生追随陛下，效忠陛下，死而后已。我真的错了，你不要离开。无论身躯破碎，灵魂成灰，真爱永不悔。天边矿物，三叶神报道，我认识的那条龙，是一位真正的谦谦君子，卑以自牧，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温润如玉。